者壮士携台北报道，泰国一年一度的缤纷多彩的雷冬节，即日起至1月28日，在每星期六日举行，节庆内容有许多活动节目，旅游泰国可体验不同的旅趣。缤纷多彩的雷冬节节庆活动举行的由来，是源于已故泰国皇太后发起的雷冬发展计划区，节庆内容包含许多活动节目，如当的部落民族展现的舞蹈和娱乐表演，大家可更加了解当的多个原住部落民族文化，以步行街道风格打造的雷冬市集，聚集约50个摊位，贩售来自农田和森林的新鲜水果、蔬菜、当地美食，还有阿卡族、拉胡族、泰雅族、猎巫族、拉拉族和中国的多个原住民族团体的手工艺品和手工雕刻品等。走逛市集可尽情享受购物乐趣，逛累不妨在树荫下休息，快用牛筋鲜水果和蔬菜制成的清凉饮料。雷冬位于泰国清莱府的部落风景区，海拔高度约1630公尺，距清莱市约60公里，而雷冬的凉爽空气和肥沃土壤，早就山区成为栽种热带作物和花卉的理想地点。雷冬的周围环境也让已故泰国皇太后想起她结婚之后曾度过美好岁月的瑞士，并在此建造融合瑞士木屋及兰纳风格的皇家别墅，以及选择雷冬皇家别墅作为她在北部的养生度假居所。别墅周围的花园栽种有众多花卉，还有岩石花园、溪流、池塘等造景，景致美丽迷人，是备受游人的景点。一年一度的缤纷多彩的雷冬节，游人可体验不同的泰国旅趣。泰国观光局提供雷冬的周围环境，也让已故泰国皇太后想起她结婚之后曾度过美好岁月的瑞士，并在此建造融合瑞士木屋及兰纳风格的皇家别墅。泰国观光局提供皇家别墅周围的花园栽种有众多花卉及不同造景，景致美丽迷人。泰国观光局提供。